这个低点是在8月第一周的低点啊 18.32。那以这个低点为防守，那么后期有可能整体走势就是一个不断上行创新高的这样一个格局。那后期如果有这种短线的机会，所谓的回撤，那么我们也是以这样的位置作为防守点来考虑是否有上车的一个机会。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正经参考的频道。本频道主要专注于美港股、数字货币、金油期货的中长期走势啊。咱们这里是通过波浪理论解盘，看形态入场。那接下来我们进入到本期视频的主题。本期视频我们要说的这个票是港股的中国海洋石油，来自于咱们的粉丝约稿。那么当下我们要带着几个问题，这一轮从2003年开始的中国海洋石油的整体上涨走势是否结束？如果没有结束，那么当下是运行在哪一个阶段？后期如果想要参与这个剩余的波段交易，我们需要等待什么样的形态以及支撑位置？那么我们带着以上几个问题展开本次的话题。那么时隔1个月之后，我们再来复盘一下8月第一周我们当时给出的一些票啊，这些票也是来自于咱们的粉丝或者会员约稿。那么8月8号当时粉丝约稿给出了一个华虹半导体，那么当时我们给出的价位是42，后期经过多头不懈的努力，最高是涨到了59，整体涨幅也是达成了40%以上。那大家也可以抽时间去回顾或看一下这支当时视频的整体分析思路啊，也是一环套一环，从中找到适合自己的分析方法和分析体系。那么在上周五，我们整体的视频是在 B 站上上传了这个上证指数啊，一个是上证指数，另外一个是金蝶金蝶国际。那除了这两支票之外呢，我们其实在那个会员群还更新了其他的品种，比如港股的爱康医疗、港股的宏腾精密以及港股的锦新生殖啊，所以相对来说的话，目前在会员群和社群更新的品种可能会更多一些，那当然机会在会员群社群也更多一些。那如果大家有其他方面的需要或约稿的话，可以继续加我们的 QQ 来约稿。那当然你也可以了解一下我们的会员权益和福利。首先我们还是要从大结构去梳理之前的走过的这些形态和结构。走过的这一波走势，我们可以看到从2003年、2002年6月份，它第一轮的上涨走势，它是一个三波形态。那在这个三波形态结束在21左右之后市场是迎来了深幅回撤，而且这个回调幅度是比较深。我们可以先用黄金分割看一下，整体的回落可以说是触及到了黄金分割 0.764 的位置，回落的幅度是没有问题的。目测它回落的整体的时间跨度也是没有问题的。那结构上呢，它是一个三波调整的一个结构。那前面两波上涨三波，回撤三波，那后期整体往上走，我们要么是看它是一个月线级别的大周期的向上的反弹当然后期如果它的幅度足够大的话情况下，也会有反弹演变为或者说质变为这个反转。那么当下我们还是把它当作反弹来看待。那参考之前第一阶段的这个三波形态，那么第二阶段我们依然先看它也会运行一个三波形态。那目前整体的走势我们可以看到第一阶段的上涨结束了，当下处于第二阶段的这样一个回撤，后期应该还会有一个新高的出现。那以这样的形态结构划分的话，那它就是在运行一个双重三浪的一个结构 WXY。 那目前看其中的 Y1 已经结束，这个 Y2 的走势有没有结束还是一个问号。但是现在唯一能确定的，后期肯定是存在一个再次上涨的 Y3 上涨的 Y3， 这是当前我们对于大周期整体结构的一个划分。那接下来其实我们重点要考虑的就是这个 Y 浪2是否有没有结束。因为我们先看一下上次 W2 的它的一个回落的这样一个时间跨度，整体用时用了12个月。那我们再看一下这次 Y2 如果从高低点算起来的话，它整体回落的是时间周期是用了9个月，稍微差一些。所以后期存在此处走势存在两种预期。第一种预期
就是这个 Y2 已经结束了，结束在这个 15.50 附近，低点是在 15.50， 当前就是运行在这个所谓的 Y 浪3当中啊，后期将会以突破前高 Y 浪1的高点这个24为首要目标啊，之后会创出历史新高。那么我们当下先以这种预期来看一下短期更短周期的它的一个运行结构。我们将时间调整到这个周线图。刚才说了，目前是存在两种预期，我们是现在按照第一种比较乐观的预期来看待。当下的上涨，它是已经接近了黄金分割 0.618 的位置啊，整体走势的结构目前没有特别明显的这样一个形态。但是如果是按照第一种预期，它本身就是处于这个上行推动当中。那既然上行推动当中，那么我们更多的是要观察它最近的这个相对的低位 18.35， 这个低点是在8月第一周的低点啊 18.32， 修正一下 18.32， 以这个低点为防守，那么后期有可能整体走势就是一个不断上行创新高的这样一个格局。那后期如果有这种短线的机会，所谓的回撤，那么我们也是以这样的位置作为防守点来考虑是否有上车的一个机会。比如说后期回撤到19附近，那么我们就看19附近是否有新的机会给出这种日线或者周线级别的底分型或十字星，这是第一种思路。那么防守的话就是刚才说的 18.30， 整体来看我们就是以 19.10 到 18.30 0.8 元的一个防守，我们来博上方可能盈亏比1:4或者1:5的这样一个整体涨幅，这是第一种预期。那接下来我们再来说第二种预期。首先我们还是将时间调整到月线图。刚才说了，这个 Y2 整体走势运行是9周，之前 W2 运行的12个月，这是9个月。那么它这里的走势它是存在一个问题，存在一个什么问题？可能当下跌到 15.50， 它是一个 Y 浪2当中的一个子浪 A， 目前是处于一个子浪 B， 后期可能还有一个子浪 C。 等这个三波走势完成之后，这个 Y 浪2才全部结束，才真正要进入到更大周期的这个 Y 浪3的上涨当中，这是第二种预期。那接下来我们再次返回到周线图，看看两者的一个区别点或者多空节点在哪里。上方的关键压力位其实就是位于这个高点是位于 22.30 到 21.90 22.30 到 21.90 这个区域这就是它的一个多空节点。既然这里是多空节点，也就意味着后期如果股价站上这样或者突破这样的位置，那么我们可能会倾向于就是刚才月线级别我们所说的第一种预期，它就是真正的一个反转走势，反转上行的一个走势。如果在这里的位置迟迟无法突破，那在没有突破这个位置之前，我们可能把它仅仅还是按在刚才月线我们所画的第二种预期，它就是 Y 浪2里面的这个子浪 B 反弹的概率更大一些。这就是后期整体走势两种预期的一个多空节点两种预期的多空节点。那从我目前的个人感觉来说的话，无法分辨出哪一种概率更大一些两者现在在我的内心它就是一半一半的一个概率，所以后期我们重点还是要关注 22.30 到 21.90 的这样一个位置。那当下如果你对目前的位置还是不满意，觉得风险比较大，那么还有一点就是可以在真正周线收盘价或日线收盘价突破了 22.30 之后，选择清仓去追，等待这个后期整体新高的出现，这是唯一相对来说比较稳健的一种做法。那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这两段走势通过这个波浪尺的划分，后期整体向上突破历史新高之后，上方的关键的这个目标压力位于哪里？通过波浪尺我们就看到1:1的这样一个位置此处也是一个关键的压力。目前来看的话，这里一线的位置是位于 25.70， 从目前20附近如果涨到 25.70 的话，整体涨幅也有大致有 20% 以上的一个空间。当然更高的位置我们需要等待它突破这个 25.70 再看当然后期它可能真的强的话，有 1.38 33.20 的位置也有可能会抵达。
但是在没有目前突破前高24这个位置之前，我们相对的看法还是维持一个比较保守的一个态度为主。所以后期重点关注 22.30 到 21.90 这样一个位置。刚才短线说的那个位置，那么我们也可以重点要看一下 18.30， 这就是短线的一个多空分水岭。如果后期上去以后翻身再往下的话那跌破 18.32， 那么铁定是按照第二种预期子浪的 A、B、C 的一个运行结构在运行，那后期整体的回撤的幅度会比较深。好，以上就是今天我们关于这个港股的中国海洋石油的整体结构分析。那么当中对于后期中长期的走势存在两种预期，但是整体方向都是往上，只是当下目前所处的这个月线或周线级别的调整是否会结束，是否结束这个问题有一个问号。好，本期视频到结束，我们下一期